在机场滞留整整2天，我们的飞机终于要起飞了。一大早呢，我们就在酒店的门口等大巴，生怕呢再出什么乱子。到了机场，值机、进站、安检、过海关都特别的顺利。特别逗的是呢，孩子第一次扫描登机牌过闸机的时候，机器滴的一声啊，把他给吓了一大跳啊，太可爱了。排队安检的时候呢，他在空地上跑来跑去，那种天真快乐的笑容，把我和妈妈这几天的疲劳都给治愈了。最让我们欣慰的是，登机前孩子吃了一整盆的辅食。说实话，第一次带娃坐长途飞机，我们俩都很紧张，特别呢是妈妈，就怕呢他在飞机上又哭又闹啊，吵到别人。为了照顾好孩子的情绪，妈妈准备的也是超级充分，背了一整包都是孩子最爱玩的玩具、书、零食和水果。令我们没想到的是飞机刚一起飞刚刚离地没多久，我一转头，孩子居然睡着了，怎么摇都摇不醒，一路呢睡到了发餐的时间。而且因为他们选了素食餐，居然还是全舱第一个拿到飞机餐的人。孩子醒来之后更让我们惊喜宝宝不哭不闹，自己吃饭喝水，特别的独立。我帮着妈妈，妈妈照顾着孩子，配合的也很默契。看着孩子认真望向窗外的样子，仿佛觉得整个世界都是他的探索乐园当然了，11个小时怎么可能完全没有哭闹但是呢，每一次他快要烦躁的时候，妈妈就像变魔术一样，一样一样掏出玩具、零食、水果，就这样吃吃睡睡玩玩，整个航程非常愉快的就度过了。落地泰国一看机场指示牌全是中文，要不是上面的泰文，真以为回到国内了。我们又转了一次机，1个多小时到达甲米。上一次来甲米还是2019年第一次见老丈人的时候，时隔6年，我们从2个人的拜访变成了3个人。接下来呢，还会继续分享我们在泰国的所见所闻。